四五枚。啊，你听过的一集，真的哦，对哦，小梅姐写的，黄珊珊姐呐，啊，小家伙啊，好，我跟你讲，因为是说实在的，我本来是准备另外一首歌啦，比较轻快一点，不要，我喜欢这撒盐，你知道吗？他喜欢在人家伤口上撒盐呐。好了，啊，因为这首歌呢，最后的恋人我是都没有在公开演唱会，哇，你该该说话，你好厉害啊，啊，好。那就为大家带来这首《最后的恋人》，大家听听看原创的味道。哇，好，一定是这样。好的，掌声鼓励一下。熟悉的旋律。